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雨婷。那我先。好，Lonely One 说 Jeremy 好久没有好好的爬资料了，所以听他这么一说，我就欢乐协议来，我们来好好爬资料吧。前阵子公投结束后，我把投票开票所的结果投完，拉出来，然后我们就来看看核电的结果好了。我看到有些媒体他们会用一些特征值标签，比如说年龄、性别或者当地的收入去判断这个地方支持什么。但其实我不太喜欢这样方式，我喜欢去看比如说那个里的话语权是谁，或者那个里的政党色彩，或者到底有没有某些的宗教团体在那边会影响到他的投开票所。我还在持续做这样的研究，然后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些很有趣的东西，比方说。像大家可以发现，就是离岛，尤其像连江县的特别支持核能。那我们可以发现，有核电厂地方的人都特别不喜欢核能。那我觉得这才是我们值得多去探讨、了解、甚至去研究的部分。那其实我的这个资料的精准度有到投开票所，所以说就是如果我们要什么蓝漂政策的时候，蓝漂专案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去看哪些投开票所的里需要多努力的跑一跑。然后，居里民的精神就是要协作，所以我也发现有开始有网友拿我的资料来做一些研究了。然后他可以发现，这样的一个资料，他把投开票所的支持度去做一些分析，然后他发现正常的话，以同志婚姻来讲，应该是某些案他都应该会按都就是两好三坏嘛。如果遵守这个规则的话，大概会是这样的一条线。但是我发现有些投开票所有一个就是时空扭曲的状况，对，对，然后时空扭曲的状况，然后他就针对这部分去了解了一下，但我们只是看到数据了，也许值得我们去就是访谈啊，了解更多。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他画出来，就是一个很有趣的，我们值得去了解的事情。然后资料都在上面，那因为他还持续处理，所以我未来会把更多的关联把它建起来，比如说离某些宗教的距离要多近啊等等资料，把它关联起来。谢谢大家。好，下一位 Eddie。